战友们，我是机动团特勤连一班的新兵燕破月，刚刚接到上级命令，去继续守卫713高地。你们的荣誉、光荣，都会留在阵地上，我们一定会牢牢的守住，绝不把一寸领土让给敌人。 团长放你了，你都知道了。昨天刚批的。我也要走了。去哪儿？去军校，读研，3年吧。在将来，更好的我。 遇见更好的你，我会继续努力，成为最好的。你说的，我等着。